志玲姐姐住院开刀了，支气管发炎，然后声带有点结节。对，我的声音被偷走了。哦，过度的使用声带，慢性的咳嗽就会磨出像2颗。姐姐咳嗽确实是会使得肋骨断掉。我一定用力要把那个痰咳出来，咳出来。开痰这个是太难气哦。这舒服多了。哦，这个蜂蜜、百合跟银耳。秋燥的咳嗽，蜂蜜它又叫做甜蜜的药。周一到周五下午2点，周6日晚间7点，健康2.0，照顾你的健康。